这次我听说为了这个钢琴首秀，他提前了差不多一周来到长沙，就泡在那个琴房里面一直在练，很厉害，真的很棒很棒，超棒的。然后最荒唐的是，他为了让那个拍特写的时候啊，就是那个不但琴艺好，手也漂亮，他还去做了手部护理。昨天特意让人给我修了小死皮什么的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概念，就是人家把这儿的什么各种搓，什么手膜啊，哎，做着还感觉挺舒服，我感觉可好了，打开了新的世界，真的打开新的世界。对